大家好，我是热心巫婆。我开贩毒车已经3年了，现在年收入比以前打零工的时候翻了3番。把大儿子捐到了县小学，还给他报名了周星山辅导班，孩子的学习成绩明显提高了，我们全家都高兴。孩子正在长身体，让他们从小锻炼。明年我妻子想考驾照，方便以后接送孩子上下学。我打算踏踏实实开大车，好好工作，每天开开心心出门去，平平安安回家来。